嗨，我是雨拉，重庆人，在广州跑货拉拉。你是哪的？可以在留言区给我留言吗？我在广州跑货拉拉，每天记录我的真实生活。看完视频，如果有不好的地方，可以给我提示一下吗？谢谢。还有生活中每天都会遇到很多不如意、不顺心的事情，记得笑一笑哦。如果不想笑，在留言区给我留言，我告诉你，等会再笑。我已经开工了，我现在在佛山这边。现在来到一个荔湾的批发市场，门洞批发市场里面还有一些水果批发，旁边就是花卉市场。进去看看这里面的美景。太多了，拍不过来了，就这样子吧，一个有机会拍。这个是冻品来的，然后他们里面是那种冻柿，然后要掺棉袄在里面才行。出来这里要是冰火两重天，哈哈。对对。这边，你这个定位是这个近一点。对。第一个地址近一点，第二个地址远一点，是吧？这个是远一点，这个是都是差不多的附近吧，应该相差2公里左右。好。第一期见个女的货拉拉司机哦。叫了一个滑鸡饭，先吃饭也是讲究包装上。你看这打包，上次那个打包的那个好可爱，我有机会再去他们家那边去吃，然后想要他们家的那个打包袋。哎，不是这个呀。不是，我还以为是这个，然后呢，我给我的是这个，我还在想，哎呦，这么漂亮的打包袋哟。这外卖你要我给你一个你。是吧？那你可以啊，你给我一个小袋子吧，那么可爱的小袋子。哎呀，这老板太好了。这个鲜明的对比，这么漂亮的袋子，然后这个袋子，谢谢。这么可爱的袋子，看，哎，挺好的。看这个包装的，有个这么漂亮的包装，是不是吃饭的食欲都好一点呢？我为什么每次都是在打包呢？是因为我家豆豆，哎呀，把它固定好。因为我家豆豆呢，我得打包，因为带他去店里面吃不太方便，我就只能每次打包在车上吃。窗户给放下来，这个看一下，我香辣什么滑鸡饭，我看一下它这个鸡，这个鸡肉，哦，这种的，挺香的，但是没辣椒。饭，哎，这个挺好的。它这个挺好的，装这点饭。我有一些商家他会把这种饭盒装得满满的，然后我经常吃不了，经常浪费。我呢一般吃之前呢，先帮我家豆豆给先吃了。豆豆，你喜欢吃的肉来啦。好啦，我给你挑啊，挑个小的给你吃。但这种小的他吃不了，嘴巴太小了。哎呀，下这么大的雨，遇到个拦路虎，我在车里面让他倒一下，或者是让我一下，他可能是下雨太大了，他也听不到我讲什么，他也不动。我在那里按喇叭，他也不动，然后我在叫，他也不理我。哎。这个雨下的太大了，我直接用原音根本听不到我讲什么，我只能配音了，把原音给关了。看这个雨，这雨下的，我去！你帮我叫一下他，你让他让我一下了，要不然我今年要收费的，等会儿出去。谢谢啊！哎，这个大车太好了。
我肯定要拍一下你了。看到这个大哥过来，我让他去帮我叫一下，让他让一下，看他让不让。还不走，已经叫了还是不走，看，还是不走，哎，真的是无语。看这个大哥，多好啊！这个大哥在这里让他让都不让，你看，哎，老板来了，看他走不走？天哪，他真的是很无语呀！谢谢谢谢。我要进去啊！下货的老板和这个大哥好努力的说服他，让他让我一下，然后说服我倒出去，他出来。哈哈。一瞬间有100万个可能，敢向前走，或者继续等。